这抓虫的姿势太溜了。哎，你想干嘛？想干嘛？又开始下口仔，口仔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！看这家伙，把口仔吓得到处跑。你想干啥？啊？打是打不过的，老是喜欢去惹别人，老实点，听到没有？好，摸一下。吓得蝌蚪都不敢回家了。来，蝌蚪，过来，又跟过来了。这干啥干啥？老是欺负蝌蚪。来，蝌蚪，吃虫子了。这干啥干啥干啥？走开，走开！你想干啥啊？怎么老是欺负他？你怎么老是欺负他？蝌蚪，过来，别怕他。他跳我手上不下去了，才给他赶走。他可能是看到我喂蝌蚪吃面包虫，他有点护食。来，蝌蚪，吃，别怕他。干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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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给你吃，来，蝌蚪，吃。这在这儿，在这儿。多吃点。一边的蓝雀又过来了，这，看着蝌蚪吃面包虫，他就赶它。这是蝌蚪撒在地上的，其实他也不敢啄它，从来都没啄过它。你看它还叼好几条跑了。叼了几条跑了，它现在不过来了。蝌蚪大口大口的吃，又来了又来了！你这干啥这？地上有这么多，都是它的。哼，蝌蚪吃的掉地上的都被它打包走了。来，到这都给你了。慢慢吃啊，没有了。这一下被蝌蚪吃完了。蓝雀这会儿顾不上，因为它嘴巴里面叼满了，躲在这儿吃。蝌蚪要过来抢了，来，蝌蚪。上来抢他的，这儿，吓得他赶紧都叼在嘴巴去了，生怕蝌蚪抢他的，叼着到处藏。你就看他嘴巴里面叼多少，他这是要找地方藏着慢慢吃。好了，我们不打扰他了。喜欢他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会经常带大家跟他一起玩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